俄罗斯备战北约，台风拦截俄间谍飞机。英国国防部揭露6000名朝鲜兵阵亡。乌军反攻苏梅，击退5万名俄军。队友误击，俄军苏25坠毁。海马斯团灭俄车队，新兵未上战线就已阵亡。米格29斩获新战绩，精准打击俄无人机中心。乌军空袭俄本土军工厂，苏34起降基地被炸。以伊冲突影响对俄罗斯有利。美国备战伊朗，尼米兹号航母打击群前往中东。强过 ATACMS， 乌克兰国产弹道导弹量产。精彩内容马上开始。在乌俄激战之际，俄罗斯却在备战北约。波兰军事指挥部报告称，6月13日，英国台风战机拦截了一架俄罗斯伊尔20侦察机，该飞机侵犯了波罗的海。伊尔20主要用于电子监视和侦察任务，可以收集有关军事基础设施的信息。根据波兰的说法，上午10点50分左右，伊尔20进入波罗的海领空，立即就被2架英国台风拦截。至于准确的遭遇地点与伊尔20停留了多久，波兰并没有透露。针对俄罗斯的入侵，波兰称这是测试北约战备。自乌俄战争以来，俄罗斯的间谍飞机就频繁入侵北约领空。在2月11日，一架俄罗斯苏24 MR 侦察机从格但斯克湾上空飞到波兰领空，飞行了足足1分多钟。俄罗斯将这次入侵归咎于导航错误，但这个解释也太苍白了。反正波兰官员是不相信的。很明显，俄罗斯这是在收集北约以及波兰的战备情况，下一步恐怕就是发动袭击。6月13日，乌克兰外交部长安德里·西比哈警告，俄罗斯已经开始准备战略军事储备，战争可能会延伸到乌克兰之外，这并非危言耸听。按照普京的说法，要大幅加强俄罗斯的地面部队，其国防开支已经飙升至 GDP 的 6.3%， 为冷战以来的最高水平。在6月12日，普京开启了关于俄罗斯2027年至2036年国家重整军备计划的讨论，重点就是防空、太空、无人机和机器人系统的现代化。按照普京的说法，自乌俄战争爆发以来，俄罗斯的防空系统已经击落了8万多个空中目标。为应对可能到来的攻击，需要开发一种能够拦截所有目标的通用防空系统，还要部署一组未指明的航天器，以提高俄罗斯的侦察和实时指挥能力。在武装部队领域，我们也聊了很多次了，俄罗斯正在大幅扩军，并进行新一轮的军改。海军领域，俄罗斯计划重组黑海舰队，部署新的水上战舰。只是以上这一系列操作都需要花钱，在美欧制裁不断加码、石油价格不断下跌的情况下，俄罗斯的资金从哪儿来？在以新一轮冲突爆发之前，这或许是一个问题，但现在不是了。以色列与伊朗之间的冲突反而对俄罗斯有利，这点我们下面再聊。乌俄战场方向，俄军又有一架飞机被队友击落，乌军米格29斩获新战绩。库尔斯克方向，乌军第78独立空降突击团的士兵摧毁了一个俄军反坦克地雷仓库，并使用无人机击中了 ZSTS 装甲车以及卡车、皮卡等装备。6月15日，英国国防部揭露，在库尔斯克作战的朝鲜士兵已遭受重创，超过6000名士兵阵亡，几乎折损半数兵力。之前乌克兰估算4500名朝鲜兵阵亡，只是实际阵亡人数要远超预期。注意重点，阵亡，这不是伤亡人数。英国国防部的最新情报指出，在库尔斯克地区，朝鲜兵的总数大约为11000名，超半数阵亡也就意味着伤亡数字更大。目前仅有少数人力重新部署支援战线，这个数字火力军觉得没什么问题。最近这段时间，朝鲜兵的消息并不多，证实了仅有少量人力重新部署的消息。如果英国国防部不报道，火力军都以为这些朝鲜兵都挂了。其次，俄罗斯国防部也是真的狠，朝鲜士兵就是炮灰突击队。在俄军内部，兵力的重要程度大概是正规军大于动员兵，大于囚犯兵，大于朝鲜兵。朝鲜兵是最低等的。实际作战时，俄军士兵好歹还有摩托车，而那些朝鲜士兵只能徒步冲锋，还没有火力支援，阵亡一半已经算少了。苏梅地区战况有所好转，自3月份以来，俄军便加大了对苏梅的攻击，想建立一个安全缓冲区。等到5月份，俄军控制了苏梅北部大约200平方公里的土地，其中包括几十个小村庄。在5月28日，莫斯科已在苏梅附近集结了5万名士兵。不过等到6月12日，泽连斯基就表示，乌军正在逐步将俄军士兵赶出苏梅。言外之意就是，
乌军硬顶着5万名俄军士兵，逐渐获得了苏梅的主动权。库皮扬斯克方向，俄军的攻势明显降低。乌军第14独立机械化旅的发言人表示，俄军在该地区的进攻时间明显少于5月份，并已改变战术，使用摩托车全地形车进攻，而不是重型设备。实际作战时，俄军会同时部署2辆摩托车来接送士兵与弹药。这种战术的缺陷很明显，前方的突击队员与后方的大部队严重脱节。即使如此，俄军也没有放弃。为了保证摩托车的供应，俄军正在使用充气浮船将一些摩托车转移到奥斯基尔河上。只是这根本无法成功，俄军还没有在奥斯基尔河上建立渡口，只能使用 BMP 穿越奥斯基尔河。但因为河流的深度和水流无法实现这个目的，士兵只能乘船或用绳索过河。不过乌军的无人机可不会看着俄军士兵过河，直接挨个点名。托列茨克地区乌克兰旅的一名军官表示，俄军继续利用无人机和重型和轻型车辆支援步兵突击，但效果堪忧，伤亡人数反而一步步增加。在托列茨克之战中，俄军伤亡超过5万人，其中大约2万人阵亡。俄军一架苏25被自己人击落。根据基辅独立报报道，6月13日，2架苏25在顿涅茨克上空执行作战任务，投掷炸弹攻击乌军阵地。不知道飞行员之间有什么仇，其中一架苏25发射火箭弹击中了另一架苏25，被击中的飞机当即起火爆炸，并坠毁在田野上。飞行员大概弹射逃生了，有媒体报道正在接受治疗。在战争期间，仅仅是有照片证明的，俄军就已经损失了40架苏25，有被乌军击落的，俄罗斯自己也坠了不少。3月24日，俄罗斯远东滨海边疆区一架苏25在例行训练时坠毁。不过像这一次2架飞机执行任务，被另一架战机击落的情况还是头一次。飞行员头上没点绿都做不出这种事。不过由于拍摄距离较远，也有消息称这架坠毁的苏25是吃了一发毒刺。马基耶夫卡地区，乌军海马斯团灭俄军一个车队。根据当前的消息来看，大量俄军士兵乘坐卡车和汽车前往前线，在马基耶夫卡休息时被乌克兰游击队发现，并将坐标告知乌军。随后，海马斯发射数枚火箭弹，精准命中目标。本次袭击至少造成20名俄军士兵阵亡，数十人受伤。士兵还没抵达前线就没了，这也太惨了。事实证明，乌军在远程打击、情报整合这方面的确比俄军更强。红军村方向，俄军增加了攻击强度，加强电子战攻势，以1到2名士兵组成的小步兵小组发动攻击，并且每天向红军村方向发射10到20枚制导滑翔炸弹。基于《纽约时报》报道的俄军攻入第聂伯罗彼得罗夫斯克州，乌军则表示根本没这事。6月13日，乌军霍尔蒂恰部队发言人维克多·特雷古波夫表示，没有信息表明俄军已经越过行政边界。霍尔蒂察部队的新闻官安德里·扎杜比尼也否认了这个说法。扎波罗热方向，乌克兰米格29斩获新战绩。6月13日，乌克兰空军报告称，一架乌克兰米格29对扎波罗热方向的俄军阵地进行了精确打击，目标是无人机中心与一个弹药库。就目前来看，扎波罗热是双方作战最激烈的地区之一。虽然市区处于乌克兰的控制，但南部地区仍然被俄罗斯控制。5月底，希尔斯基就表示，俄罗斯已经加强了在扎波罗热几个关键地区的进攻。乌克兰南部国防军发言人弗拉迪斯拉夫·沃格申则表示，俄军正在南部方向集结预备队，以补充被摧毁的人员，特别是在库班。在这种情况下，乌军要做的就很简单了，持续进行空袭和破坏任务，削弱俄罗斯的补给线，扰乱俄军的进攻准备。赫尔松方向，俄军不断利用小规模步兵群穿越第聂伯河海峡，以夺取第聂伯河三角洲岛屿上的桥头堡，但目前还未实现这个目的。俄军也试图到达安东诺夫斯基大桥，并定期在伊万尼夫卡与科扎奇克附近侦察。克里米亚方向，俄军的装备又被炸了。根据克里米亚风频道的消息，6月13日，克里米亚各地传来爆炸声，包括塞瓦斯托波尔和新菲罗波尔。阿泰什游击队报告称，新菲罗波尔附近的俄军设施遭到了精确打击。根据阿泰什的说法，由于俄罗斯指挥部的疏忽，有价值的设备被损坏，可能是防空导弹系统。这些袭击还导致俄罗斯人员伤亡，但确切的伤亡人数尚不清楚。根据俄罗斯国防部的报道，在6月13日夜间击落了125架乌克兰无人机，其中70架在克里米亚上空，7架在黑海上空，可见乌军袭击的规模。此外，根据媒体报道，俄罗斯已经开始将克里米亚的民用机场改为见证者无人机基地。在2025年3月，俄军就已经在干这事儿了，跑道保持不变，用于起降无人机。在跑道周围，俄军部署了伪装结构，用于容纳无人机与防空系统。
俄罗斯本土与爱沙尼亚的媒体都证实了这件事。民用机场改军用，俄罗斯的想法不错，但无法实施。既然媒体报道了这件事，乌军大概率已经确定了具体地点。等到俄军全部建设完成，空袭就要来了。在过去几天内，乌军无人机对俄本土展开了新一轮袭击。6月14日，乌克兰总参谋部报告称，乌军袭击了俄罗斯的涅文诺梅斯克阿佐特工厂，并引发大火。该工厂位于斯塔夫罗波尔边疆区，是俄罗斯最大的氨肥和氮肥生产商之一，拥有该国唯一的乙酸甲酯和高纯度乙酸生产线，属于俄罗斯军工复合体的关键要素，一直为俄军提供炸药与弹药。该厂每年可以生产100万吨氨，以及超过100万吨的硝酸铵，可以合成3聚氰胺、乙酸、甲醇和硝酸铵，这些都可以用于生产地雷、反应装药和手榴弹。萨马拉州的辛库比雪夫催化剂厂，乌军也没有放过。这个工厂用于生产航空和火箭燃料，如果停止生产，俄罗斯的炼油厂、航空燃料、装甲车柴油和火箭推进剂的供应将受到严重影响。达达斯坦共和国阿拉布加经济特区一家汽车工厂也遭遇袭击。俄军在该地区主要生产见证者无人机，目前并不确定空袭时候损坏了俄军的无人机生产能力。在6月15日，乌军特种部队还渗透到加里宁格勒，摧毁了当地的一个工业变电站。无人机则袭击了沃罗涅日州的布图利诺夫卡空军基地。俄军一直从该基地起降苏34。就跟我们之前说的那样，乌军加大了对俄本土的空袭力度。俄罗斯当前的经济主要靠这些军工厂撑着，空袭可以说是一举两得，在破坏俄军战争潜力的同时，打击俄罗斯本就千疮百孔的经济形势。中东方向，以伊冲突对俄罗斯有利。就目前已知的消息来看，以色列对伊朗的空袭属于谋划已久。以色列国防军表示，行动结束后，伊朗的核威胁将不复存在。就这个时间点来看，以色列打击伊朗的时机很好。在中东地区，伊朗的多个代理人武装遭受重创，叙利亚也抛弃伊朗，转头拥抱美国。在以色列周边，伊朗已经没有足够强力的代理人武装。俄罗斯这边除了有限的外交支持，恐怕不会向伊朗提供更多的帮助，自己都已经自顾不暇了。如果俄罗斯向伊朗提供支持，那以色列可要出手了。之前以色列外交部刚否认向乌克兰提供爱国者，如果俄罗斯得罪以色列，那情况就不好说了。不过对于俄罗斯来说，以伊之间的冲突反而可以刺激自己的经济，原因也很简单，油价涨了。在以伊新一轮冲突之前，俄罗斯的石油刚跌到2年来的最低价，从2025年1月到2025年5月，石油价格同比下跌了 14%， 加上制裁，俄罗斯的石油价格被限制为每桶60美元。在过去3年中，俄罗斯损失了超过1500亿美元。乌俄战争的投入加上美欧的制裁，俄罗斯的经济已经很烂了。在俄罗斯本土那边，都有人建议政府取消退休金制度，这是俄罗斯第一电视台的人说的。有消息称，这是俄罗斯政府找人放话看看情况，如果反应不激烈，那就直接实施。少了退休金支出，政府会宽裕很多，但是会造成什么结果就不好说了。早在2005年，普京就想推进退休金改革，但是阻力太大了，抗议遍地开花，直到2019年才正式启动。如果普京想取消，的确可以这样做，到时候媒体就会报道俄罗斯老人不给国家添麻烦，自愿不领退休金，并自愿前往乌俄战场作战。当然，就火力军来看，这个话题大概是阴谋论，但也从侧面证明了俄罗斯的经济问题。电视台都知道政府没钱了，而且欧洲正计划对俄罗斯能源行业实施第18轮制裁。基期则是推动将俄石油价格限制在每桶45美元。随着以伊爆发新一轮冲突，这个制裁或许会搁置，石油价格也会改变。就当前的消息来看，全球基准布伦特原油价格从每桶 69.36 美元跃升至 74.5 美元至75美元。一些石油预测者警告称，价格可能会飙升至每桶80美元。如果布伦特原油价格继续上涨，乌拉尔原油价格也会上升。乌拉尔原油的质量与中东原油相似，是布伦特原油最好的替代品。最关键的是，伊朗或许会封锁霍尔木兹海峡，这不是火力军说的，而是伊朗自己说的。自己不舒服，大家也别想好过。说实在的，伊朗的确有这个能力。过去这几十年，伊朗积累大量的弹道导弹、巡航导弹、攻击型无人机与水雷，伊朗海军的小型舰艇都可能具备布放水雷的能力。如果伊朗想不开，在霍尔木兹海峡附近部署水雷，结果会很麻烦。想要清除这些水雷，可能需要耗时数周甚至数个月。
与波斯湾有关的商业航运，除了取到霍尔木兹海峡之外，没有其他的替代航道。如果伊朗试图封锁这个海峡，能源价格暴涨是肯定的。另一边，以一爆发冲突会将全球的目光重新吸引至中东，而不是乌俄战场。在这种情况下，要求俄罗斯停火或达成和平协议的声音都会大幅减少。在此期间，俄军或许会加大攻势，乌克兰要小心这一点。针对以伊冲突，美国加大了在中东的军事部署。在6月13日，特朗普就承认美国事先知道以色列即将袭击伊朗。在伊朗反击以色列时，美国利用萨德、爱国者与神盾舰等协助以色列拦截伊朗的导弹与无人机，并且美国海军也指示伯克级托马斯·哈德纳号驱逐舰前往地中海地区，另一艘驱逐舰也将前往待命。6月16日，以色列时报报道，至少30架美国 KC-46、KC-135 空中加油机从境内起飞，朝大西洋飞行。在以色列与伊朗爆发冲突的当下，估计是为以色列战机进行加油任务。另一边，美国航母也有新举动。根据美国海军学会新闻网发布的消息，在中东地区，美军仅部署了卡尔文森号，尼米兹号则在南海活动，预计本周停泊越南。但根据路透社的报道，尼米兹号航母打击群在16日上午离开南海并向西航行，可能将前往中东地区。美国增加中东的军事部署，一方面是向以色列提供帮助，拦截伊朗的导弹，另一方面则是向伊朗施压。就中东局势而言，冲突的爆发只是时间早晚。在以色列发动袭击的几天前，伊朗高级官员就表示，打算拒绝美国对零铀浓缩的要求。伊斯兰革命卫队下属的一家报纸则表示，如果伊朗的要求得不到满足，就准备离开谈判桌。结果，伊朗求锤得锤。冲突爆发后，特朗普再次呼吁伊朗就核问题达成协议，称现在还为时不算太晚。只是在6月13日，伊朗官方媒体就宣布美伊核谈判无限期暂停。只是就结果来看，谈判是否暂停已经不重要了。就跟上面说的那样，行动结束后，伊朗的核威胁将不复存在。美国也表示，如果伊朗不承诺与美国达成协议，那么更残酷的攻击将随之而来。现在以色列与美国要做的就是持续向伊朗施压，无论是导弹打击还是外交方面都是如此。美国部署航母打击群就有这方面的想法。对于伊朗来说，结果不会改变，零铀浓缩，只是过程不同而已。一个是挨打之后放弃，另一个是谈判放弃，就看伊朗怎么选了。根据伊朗近期的发言来看，估计要认怂了。乌克兰萨帕桑弹道导弹成功完成战斗测试，进入批量生产阶段，性能超越 ATACMS。6月13日，乌克兰媒体报道，其国产弹道导弹萨帕桑成功打击300公里范围内的俄军事目标，正在进行批量生产。目前该项目依旧处于保密状态，只是根据此前泄露的消息和开源情报分析，该导弹的研发始于2022年5月，并于2024年夏季成功进行了一次测试，战斗部为480公斤，足以摧毁俄军后勤枢纽、指挥中心和弹药库。就性能来看，萨帕桑导弹的射程为300公里，但并不意味着它只能射这么远。未来的改进型可以通过增加燃料容量、改进发动机、降低弹头重量等操作，将射程扩大到500公里。实际作战时，乌军可以在距离前线50公里的地点部署萨帕桑导弹，其射程可以覆盖俄罗斯境内深处的目标。想要摧毁见证者无人机生产工厂，大概需要4到5枚萨帕桑导弹。如果要更好的打击效果，那就需要射程达到700公里，弹头重量达到500公斤的导弹。就乌克兰的消息来看，其性能超越了美制 ATACMS 导弹，萨帕桑导弹的总重可能达到2到3吨，速度接近高超音速。俄罗斯的 S-300 和 S-400拿来对付巡航导弹或许还有一定的效果，但拦截弹道导弹的概率为零。虽然计划总生产数量、成本以及未来变量等细节仍未披露，但该计划的进展表明，乌克兰有能力在战时条件和资源限制下，独立开发和部署远程精确武器。可以说，乌克兰其实是一个被忽视的导弹生产强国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到这儿就结束了。各位觉得俄罗斯的石油价格会上涨吗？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，大家一起讨论。喜欢的话，不要忘记点点关注。我是火力军，下期见。